这是一个椭圆的方程式，那请你把椭圆各个元素找出来。假如上面写的很多了哈，那我们就把它配方出来，把椭圆的每一个元素一个一个把它写出来。这是一个二元论式的方程式，那我们想办法透过配方法把它写成椭圆的一个标准式。一般在处理的时候，我们会把 x 整理在一起，y 整理在一起。4x 平方跟负的24x， 我可以离4出来，变成 x 平方减掉 6x。好，加上 9y 平方跟18y 整理在一起，写成9乘以 y 平方加上2y。好，9一加过去等于负9。接下来开始做配方，前面4开始配方 ，x 平方减 6x， 那我就配一次项的一半，一次项现在是负6，一半多少？负3，所以 x 减3平方加上9倍的括号 y 加2y应该是加几？加1的平方会等于负9加多少呢？这里展开是 x 平方减6加9，再加乘以4，加了多少？36，所以左边加36，右边也要加36，那这一项多了多少？9。这里加9，这里要加9，所以整个式整理完变成4倍的 x 减3的平方加上9倍的 y 加1的平方等于多少？36。好，那要整理成标准式的话，常数项这边令它等于1，所以两边同时除以多少？36，所以得到 x 减3的平方除以9加上 y 加1的平方除以4。1，好，到这边我是把椭圆的标准式整理出来了，所以这个9，这个4，这个9比较大，所以这个分母当做 a 平方，这个分母当做 b 平方，所以从这边来看 ，x 的分母比较大，所以它是一个水平型的椭圆，是直立型的，水平的。好，那我就画一个水平的椭圆出来。从这个图形里面，我可以知道说我的 a 呢等于3，我的 b 呢等于2，那我的 c 多少？我的 c 的话，它可以写成 a 平方减掉 b 平方，所以是9减掉4，得到几？得到5。好，所以从这边，我们利用这个椭圆呢，把椭圆的中心、交点、顶点，还有正交线，通通把它写出来。好，这是椭圆的中心，椭圆的两个交点 F1、F2。中心的话，我们用 O 来表示它。那长轴顶点这个叫 A1， 这个叫做 A2， 短轴顶点这叫 B1， 这个叫做 B2。好 ，A、B、C 都有。那我们开始来写坐标。第一个，我写中心。抱歉啊，不是0点。中心现在多少？3跟多少？-1。好，接下来第一个我们写交点。我们这个部分没有叫各位去死背公式啊，所以第一个交点，因为长轴是水平的，所以哪一个坐标固定 ？y 坐标固定。好，那中心的话往右加一个 c， 这个也是一个 c， 对不对？所以中心坐标在变3加上根号5，-1。另外一个交点 2， 就是3减掉根号5，-1。x 坐标再改变。再来长轴顶点，长轴顶点的话，我有两个 A1 跟 A2。好 ，A1 多少？长轴顶点的话，这刚好是一个 A， 所以 S 坐标加 A。A 的话是3，所以3加3，6-1，来一个 A2，3减3多少？0-1。好，再来短轴。短轴的顶点有 B1 跟 B2， 那你会发现，它跟我的中心呢，跟我的长轴是互相垂直的。然后对坐标来讲的话，它是从中心的坐标呢往上加一个单位，跟往下减一个单位。所以对短轴来讲，它跟中心的一个比较的话，就是它们的垂直的部分 ，x 坐标是固定的，所以 x 坐标是3，y 坐标在改变。好，中心的话往上加 v 的单位。所以-1加2，1。另外一个是-1减2，所以是负几？负3。好，长轴顶点、短轴顶点写出来了。再来写长轴方程式。
常种方程式怎么写？水平线嘛哈，这条水平线 y 等于多少 ？y 等于负1，因为中心焦点长轴低点的 y 坐标是不固定，所以 y 等于负1。那同样的，我的短轴应该等于多少 ？s 等于3 ，s 等于3啊，因为B1、B2 还有 O 中心呢，它们在同一个垂直线上面。长轴方程式、短轴方程式写完之后，再来写正交弦的长度。正交弦的长度，我们公式怎么背？它等于 a 分之2b 的平方，这是多少 ？a 的话是3，乘以2b 的平方 ，b 平方是4，3、2、4多少？8，所以正交弦的长度是8/3。好，我们还有什么没有写呢？好，长轴的长度，短轴的长度。长轴长等于2a 多少？6，还有一个短轴的长度，短轴的长度叫做2b， 就等于多少？4。好，就把我的所有的元素把它怎样找出来。那在这边，各位记住一件事情，当我把图形，刚刚我把方程式整理完成标准式之后，第一个先判断它是水平的椭圆还是直立的椭圆，然后再把重心找出来之后 ，A、B、C 都找出来，你就可以把每一个元素按照坐标的方式一个一个把它标注，一个一个把它标注出来。那这个地方比较怕同学会搞问题，就是说你的图形如果画颠倒的话，那你所有的坐标在对的时候就会颠倒了。好，所以中心跟焦点距离是一个 C， 中心跟低点距离是一个 A， 然后跟短轴低点距离是一个 B。这些关系如果你都了解的话，那你在讲义上面一些公式你就不用死背的方式。好，那我们这个题目就先讲到这里。